哎，小周专程为了送我们来一趟，真是有心了啊！这孩子规矩做得足，没有丝毫的浮躁和傲气，像是个搞科研的、啊。哎，我问你啊，你们平时在一起不觉得无聊啊？啊，不无聊啊。那每天准时三个电话，会不会很刻板啊？啊，嗯，我反而觉得他对我很认真。哦，喜欢的怎么都行 <laughs> 是吧？叔叔，阿姨。 等我这次出差回来之后，我就先去家里正式的拜访你们。好，好，好,好。哎，工作还是第一位的啊。我们一直在上海，您随时可以来。嗯，好。那我们走了啊。好，嗯，一路平安。好，再见。哎，那我走了、啊。 在后排也要记得系安全带啊！迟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车都走远了，还看呢？走吧，车在那边呢。 我都回来一个小时了，你也不和我说话。你不是回来收拾东西、洗澡，刚忙活完吗？哎，我有件事儿想跟你说。嗯，说吧。我和周生辰在镇江见面了，猜到你们俩这么主要见的。 嗯，见面了，发展顺利啊！他约你，你约他，他约我。开窍，完全开窍。西安那会儿还榆木疙瘩呢。再见，是不是？接着说，约干嘛？看电影，吃饭？不好说呀、啊，该不会是？ 没有，说没那么快。钟正臣这人吧，虽然我没见过几次，但看得出来是个保守的人。他跟我求婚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他跟我求婚了。 除了是纯金的，还有什么说法吗？看着也不像古董，没有吧？和我们小时候的一样。嗯，这比他妈妈送的礼物差多了。难道他们家是他妈妈掌管经济大权，他是个空壳子？你想的比我还多。金锁多朴实，我喜欢。你喜欢我送你啊？ 我有可多了，满月的时候亲戚来吃酒，送了我十几个，都在我爸妈卧室抽屉里，都给你。哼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啊。啊 <noise>。 你们家开招商会，你不发言让我发言，差点紧张死我了。这如果是我的专业，那没问题。但像这种商业领域的会议啊，我还是觉得你合适。刚刚你不是讲的挺好的吗？哎呦，谢谢大教授给机会啊。联系十一了吗？联系了。 早上打了一个电话，说了早安，然后晚上再打一个电话，道晚安，还有中午十一点的一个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要你未婚妻觉得没问题，我没什么发言权。 没问题吧？他在电话里的情绪还不错，笑了两次。嗯，不错。